神奇的救主，在一个宁静的小村庄里，生活着一位善良的奶奶和她的孙子钟平。钟平原本是个活泼可爱的孩子，然而最近他却遭遇了一件怪事。他的胳膊上不知为何长满了小肉疙瘩，这些肉疙瘩不仅奇痒无比，挠得发红出血，而且他总感觉那些肉疙瘩下面似乎有虫子在里面来回蠕动，这让他痛苦不堪。奶奶心急如焚，带着钟平去村里的诊所看过，医生说胳膊上的肉疙瘩只是些猴子。为了治好孙子的病，奶奶四处打听，找了无数治疗猴子的偏方，但是都不管用。钟平被折磨得寝食难安，奶奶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。这天，夕阳西下，余晖洒在小村庄的每一个角落。大门外进来一位老乞丐，那老乞丐衣衫褴褛，拄着木棍摇摇晃晃的，而且眼神泛白，看起来是个盲人。他哆哆嗦嗦地说：“好心的人家，能给我讨碗水喝吗？”奶奶见他可怜，心中一动，连忙说道：“进来吧，进来吧。”随后，奶奶让老乞丐进了院子，给他倒了一大碗热水让他暖身子，又热了些剩菜，还拿了个大馒头给他。那老乞丐看样子真是饿坏了，摸索着抓起大馒头，就狼吞虎咽的吃了起来。不一会儿就风卷残云般的将食物吃得一干二净。吃饱喝足后，那老乞丐休息了一下，突然抬起头说道：“好心的大嫂，我想报个恩。”奶奶一听就笑了，说道：“不用啦，现在谁家都不缺这口吃的。”但是那老乞丐语气却很坚定，说道：“那可不行，做人不能没有良心。这院子里有个孩子吧，这孩子身上还有点毛病呢。来，孩子让爷爷看看。”边说边招呼着钟平向他走去。奶奶见老乞丐已经走到了钟平的身边，犹豫了一下后，还是让钟平配合他。那老乞丐伸出手，一把精准的掐在钟平手背上的那个大猴子上，手背上突然传来的剧痛，瞬间让钟平面目扭曲。掐了一下后，那老乞丐好像知道了什么，随后他转身走了出去，没过一会便又折返回来，手中还拿着槐树上生长的针刺。老乞丐又一把抓过了钟平的手，紧接着就要用那些针刺往他的手上扎。扎完后又往钟平手上滴上几滴不明液体，他说这是赤羊水。后来钟平才知道，这其实是童子尿。滴完后，令人震惊的一幕发生了，只见原本凸起的肉瘤突然炸裂开来，竟然从里面钻出一个豌豆大小的甲虫。钟平哪里见过这种东西，当时吓得他哇地一声就尿了一裤子，手一抖，那小虫子便蹦到了地上。那虫子行动非常灵活，在地上快速的爬动着。就在这时，那老乞丐以一种不可思议的速度，用导盲棍直接点在了他的身上。随后他掏出一个小瓶，把里面的粉末撒在小虫子身上，说起来跟变戏法似的，那虫子沾上白色粉末，瞬间就着了起来，不一会就烧成了灰烬。老乞丐呵呵一笑道：“这只虫子是母的，它死了，其他的也就没了。”钟平和奶奶都被这一幕震惊到了，愣在原地好半天都没缓过神来。缓了好半天，奶奶才颤抖着声音问起老乞丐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呀？”老乞丐叹了口气说道：“这是蛊虫。这小子，这几天有没有什么奇怪的人拉过你的手？”听到老乞丐的问题，钟平突然想到了什么，说道：“确实有这么一个人。几天前我在门口玩，一个老太婆说我长得可爱，拉着我的手好一顿摸。”老乞丐点了点头说道：“这就对了，那应该是个巫婆，一个养蛊害人的妖人。如果不取出这蛊虫，最多1年，这孩子的命就没了。”奶奶听了，心中很是后怕，同时又很庆幸老乞丐把钟平救了。他转身回屋拿了些钱，想感谢一下老乞丐，可此时的老乞丐却不见了踪影，就连钟平也没发现他是什么时候离开的。奶奶甚是感动，感慨道：“这真的是位大罗神仙啊！”这件事在小村庄里很快就传开了，一时间成了大家茶余饭后热议的话题。有人说这是钟平